什么呢？上海滩我是为他而唱的，他是来到多伦多热血男儿，我们中国人的骄傲。有时候就会有那个，就是有那种偏见。很怪的，他跳得很厉害的。这个冥冥之中哦，有一种动物，我现在看，某一种动物还某一种地方，但是它的那个智慧是最高的。因为他经常跟那种太太学，他就受影响。所以他这一部的理念有那一种。我都很惊讶，我才今年才发现，他上去的主牌的竟然不骂，儿子都不讲。哇，这个我会唱歌，我不习惯上舞台。哇！後尾呢句有啲水平喎。劉德華嘅專輯啊嘛。喂，俾啲掌聲我先。多謝啊！請留步，請留步，趁你揸住杯酒。想我跳舞啊？要啊！咩舞先？脫衣舞啊？不如你做埋佢啦。OK， 好啦，我哋請嘅全部嘅董事啊，或者有關人等啊，金商業上嚟咧，台上一齊祝敬酒嘅一次過，好唔好？啊，唔使每台敬啦，係咪啊？生你傾咗台，有關人等上台。嗱。